加拿大环境部继续对温哥华都会区和温哥华岛发出大风和海浪警报，素里市、兰里市、列治文市以及三角洲市都处在这个风暴的中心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4年12月14号周六，常春藤100专业 SAT 培训，美国名校规划助力孩子晋级。温哥华岛和温哥华都会区周边的海岸线也会遭到至少1米的海浪冲击，海岸沿线和附近的低洼地区可能会被洪水淹没。随着下午涨潮的时间到来，海平面的上升会超过平时的最高潮水高度，加上大风的助力，很有可能给沿海居民带来风灾和水淹。今早列治文市等城市已经有上千户市区电力供应。再次提醒大家带宠物和小朋友远离掉落的电线。BC 省新民主党 NDP 宣布与绿党达成合作协议，共同执政接下来的4年任期。两党表示将共同实现优先立法事项，包括加强医疗保健、建设经济适用房、宜居社区、持续发展经济等等。目前 BC 省立法机关 NDP 占47席，保守党44席，绿党2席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中国沙漠线路路径最长的750千伏输变电工程投产运行，超过90%的线路都在塔克拉玛干沙漠南部，有近400公里线路从沙漠中穿过。极端天气愈演愈烈，提醒小伙伴们重新审查一下自己的房屋保险。任何树倒、火灾、水淹等灾害发生时，拨打911电话以外，同时中文联络灾害救援公司 ServPro 温哥华，协助救援、止损、修复和保险赔付等等。常春藤100教育专业 SAT 培训，美国名校全程规划，助力您的孩子步入顶级名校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